近期气温变化大，常常听到咳嗽声响起，网络上的止咳偏方跟着爆红，竟然是手摇饮。倒入了绿茶，尬上一些红茶。 最后加糖，要甜的，网传无糖绿加红茶3分糖或半糖，温的效果最好。您听过吗？我通常都会选择杨桃汁，因为那是古早一辈的说法，说杨桃汁可以止咳化痰。仙草茶，我会喝热的红茶。随即问民众，大多还不晓得这个偏方，不过各自心中都有一杯止咳手摇饮。为何得是绿茶配红茶3分糖？营养师说，关键在于咖啡因。人体的支气管比较脆弱的时候呢，常常引发咳嗽。含咖啡因为糖的温热饮品呢，确实能舒缓咳嗽。那茶类的咖啡因呢，以红茶最高，其次乌龙茶最低是绿茶。以营养师观点来看，咖啡因不只是提神醒脑，还能扩张气管及抑制发炎，而含糖饮品或甜食能降低咳嗽中枢反应。 只是网传止咳偏方10余种，柠檬水、蜂蜜水、红茶、绿茶都榜上有名。营养师分析，这些饮品含有维生素 C 及儿茶素，另外也有复合式止咳棒。红茶尬生姜，绿茶加蜂蜜，蜂蜜水加姜汁，抗发炎、抑制细菌。不过，医师、营养师也强调，网传号称的止咳妙招，原理都是舒缓症状，并非真正的咳嗽克星。唯一解方就是多喝水、适当休息。生病了还是得靠医师才能加快康复速度。三立新闻王子瑜、叶行为、李介莹台中报道。